最贵的5种猫。第5名，布偶猫。布偶猫在国内很多人饲养，品相好一些的布偶猫，价格很容易就上万了。第4名，折耳猫。折耳猫性格温和，外表呆萌可爱，不过大多先天软骨，后续治疗会花费不少钱。第3名，斯芬克斯猫，又被称为无毛猫，虽然没有掉毛的烦恼，不过动辄上万的价格，普通人是养不起的。第2名，孟加拉豹猫。豹猫性格活泼，机警聪明，有着像豹子般的花纹，看起来威武霸气。第1名，阿什拉猫。阿什拉猫是一种混血猫咪，身上遍布虎豹般的斑点，数量十分稀有，最贵的一只达到17万以上。关注我，下期带你看毛最短的5种猫。